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小徐。今天咱们接到一辆这个帝豪 GS 啊，这个车啊，车主描述的是底盘有异响。那这个车啊，才跑了80677公里，咱们马上去给它试一下啊，看看是哪里有问题，看看可以修多少钱啊？我试一下，好像真的有一点点异响。马上咱们到一个烂路试一下啊。我去，这个异响的声音还有点大啊，感觉好像整个底盘都在响，听到没有？减震器的声音啊。那么到底是什么问题啊？咱们马上回去看一下。检查一下它这个球笼还有这个半轴摆臂都没有松旷的地方。发现一个问题啊，右前轮的平衡小拉杆这个球头有矿洞啊，看一下，这个也是导致异响的一个原因，但是主要原因并不是它。咱们直接把这个平衡小拉杆给它拆掉，再出去试一下车。刚刚又发现一个问题。左前方的下摆臂有点矿洞，咱们试着给它紧一下螺丝看看。就这颗螺丝，咱们先给它松掉，然后再紧固。先松掉左边的螺丝，再松掉右边的这个大螺丝。现在开始紧这两颗螺丝。这两颗螺丝必须要在轮胎落地的情况下紧，不然它的位置是不对的，走烂路的时候就有可能会发生异响。现在把左边的螺丝也给它一块儿紧好。经验不足的修理工很有可能就会把下摆臂给换掉，这种情况是不需要更换的。咱们的螺丝就是这样紧的。那么现在我们把那个螺丝重新给它紧固了一下，出来试一下啊，看看还有没有异响。现在走烂路就没有声音了，但是我们是把那个平衡拉杆给它拆掉了，过弯的时候侧倾比较大。其实很多车的底盘异响，大多数都是这个螺丝的应力没有得到释放，它跑时间长了，或者是被修过之后，换过零件之后，没有按照标准的操作流程来修的话，它就容易出现其他的问题。像这个问题就比较简单啊，就是紧了一下螺丝的问题。那么现在咱们这个右前方的平衡小拉杆已经换好了，这是新的。好，现在我们换完平衡拉杆，出来再试一下车，这就完美解决这个问题了。现在跑起来一点声音都没有了，大家可以听一下啊。其实有时候修车是比较简单的，像这个车，如果说遇到经验不丰富的修理工的话，肯定啊，这个下摆臂是要更换的，还有这个减震器也说不一定啊。因为小徐以前没有遇到过这种问题的时候，我也犯过错。就是直接更换的下摆臂，但是好多更换完呢，声音比之前还大，就是因为这种车啊，它的螺丝应该落地紧，切记啊。现在跑起来这个车已经很正常了，底盘没有一点杂音了，那么故障就完美解决啊，再去做一个4轮定位就好了。最后给大家说一下花费，换2根平衡拉杆，加上工时费、4轮定位，一共是200块钱。